我大家讲啊，拍摄，来，阿贝加油！阿贝加油！全场帮忙加油打气，柯文哲才稳住情绪，但讲到激动处又咳了起来。我爸爸已经中听了，拍摄，所以你打电话哦，伊也听无了。所以我要大家讲哦，在父母，在父母还在的时候，多打电话给他们。前一天造势谈起父亲，柯文哲忍不住释放情绪，但这不是第一回。几个小时前也在辩论会上，一讲到爸爸就哽咽，当场30秒无法继续论述。我觉得我们辩论呢，唯一如果说有不好的地方，就是在那个地方情绪失控啊。这1、2年我就发现一个问题，我打电话，我爸爸已经没有办法接了，为什么？因为他重听了。所以每次打电话去哦，他只要一听到是我的声音，你知道，他就叫我妈妈接，因为他听不到了。刹那之间太多种情绪了。重提父亲的身体情况，只是此举被绿营攻击。前立委陈柏惟前几天的言论更被网友说是神预言。你会发现柯文哲很好模仿哦，因为你只要把柯语录背起来，什么问题你都可以用随便一个柯语录去回答。啊，如果不能回答，可以轻弹轻到这一题跳过。你看我都嫌我这个话太多，你知道？你们总在怀疑柯文哲会需要拖时间。那呱啦呱啦呱啦都讲不完的吗？没有大动作回呛，毕竟谈起家人，谁都难免有情绪。华视新闻万少安、林万宇、杨忍敦、薛宗乾台报道。Hello， 我是林仙怡。想要抢先掌握最及时的新闻资讯吗？赶快订阅、按赞、开启小铃铛，锁定华视新闻 YouTube 频道。